我确定，他不是教主。是，我知道。不用回信，虽然是个冒牌货，但有可利用的价值。真正的教主在哪儿，这个约瑟夫肯定知道。我有个计划，但是需要跟总部的张处长沟通一下。好，好，就这么办。 杨卫忠已经对那个约瑟夫进行了第一轮的审讯，他认为那个约瑟夫并不是教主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杨卫忠的建议是，找一个敌人不熟悉的人，去对付那个约瑟夫。他要找谁？林雅夫。林雅夫？他现在不是……随着案情的发展，林雅夫内奸的嫌疑可以排除了。我和杨卫忠已经同时向上级申请。 结束对他的审查，让他重新开始工作。太好了。 组长，林亚夫向你报道。 就是杨维忠派来审我的人，哼，怎么，不像吗？你穿着教主的行头，毁坏了地下世界的出口，因为你知道，如果被俘，你就冒充教主拖延我们，来掩护那个真正的教主。嗯，有意思。看来。 杨维忠的手下确实有点人才，分析的不错。你不是教主，你最多是教主牺牲出来的一个小角色。这么快，敢下结论？杨忠审过你，他把你的五脏六腑都看清楚了，所以我没必要在这上面跟你多费口舌。你还有什么牌，尽管打出来，是不是？ 又要提你那传染病毒的事儿了，啊？怎么，你不想知道抗病毒的药在哪里吗？
我不用问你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自己可以告诉我。你很顽强，为了保护真正的教主，你不惜牺牲自己。我真的死定了。我们根本没有研制什么抗病毒的药，是真。任何教主加入这个组织之后，这个人从来没有露过脸，永远是阿根
替他传话。其实根本没有教主这个人，这个所谓的教主，其实就是。 说的是真的，来人，把约瑟夫带下去。进来。哎，这里边装的什么？红药水兑的水。 组长，这是审讯记录。哦，乔昌军，马上找到盖振海，那个手帕上的刺绣一定有玄机。你们要尽快找到洞口，天黑前一定要攻入教主的地下世界，活捉教主。是。等一下，组长，刚才审讯的时候，约瑟夫的话提醒了我，乔昌军为什么没有被病毒感染？我明白林亚夫的意思，我跟病毒接触的时间最长。 但是我并没有被感染，也许我的血液当中对这种病毒有一种自然的抗体。你是说，从你的血液中提取抗体？对，我出发之前找一下专家，让他们抽我的血进行化验分析。你放心，家里交给我，我会让医疗专家全力救治寒冰。组长，万一我要是……什么万一？ 万一我回不来了，寒冰就托给您了。林亚夫，我的啰嗦一句，对不起，你的妻子是我见过最好的内线。乔昌军，你能说这话，我谢谢你。寒冰认为只有我才能击败教主，所以为了转移视线，不得不调换教卷，让你蒙受了冤枉。在此，我向你道歉。 现在我明白了，我们等你回来。我走了，乔昌军，啊！我让你活着回来，不许有万一，这是命令。我尽力。 在教主身边的经历我已经写下来，将来族长一定会为你请功。无所谓。乔昌军的审讯还没有结束，也许那个约瑟夫能够交代出海伦的下落。 约瑟夫跟你说了吗？海伦他在哪儿？你告诉我海伦在哪儿？约瑟夫提供了一个线索，也许能够找到地下世界的入口。什么线索？你身上的刺绣。我在梦里也见过你。 不过是个噩梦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怕你，不怕你，你只是一个内心阴暗的虫子。 杀人如麻的特务，反革命，或者说你是一个魔鬼。来来。
有什么事吗？快，洞口是脚步声，肯定有人来了，快去看看，快去！崔呀，崔呀！ 这个丘比特绣在这儿，破坏了整个布局，很难看。叶芝绣的，一个外国女人哪懂得什么中国刺绣？你真是不懂女人。根据刚才你跟我交代的情况，我认为这个女人对你的态度很值得推敲。你几次救过她，而她在你几次露出破绽的时候，并没有向教主揭发你，说明这个女人对你是有感情的。 这跟地下室有什么关系啊？绝对有。这个丘比特绣在这儿，破坏了盖振海原有的刺绣。一个爱他的女人不会这么做的，除非他别有用心。什么用心？你把地图拿来。啊？什么地图啊？满洲里地图。啊，满洲里。啊，就这儿。那满洲里地图啊。 下午4点，这个时候，应该是地下世界里那些人睡觉的时候。下午4点钟睡觉？对，他们的时间比正常时间要少6个小时，所以这个点儿应该是他们的晚上10点钟。那这个时候冲进去正合适啊！一组、二组、三组，一会儿跟我进去。赵英杰，你在外边负责外围，记住了，占领制高点啊！好了。 Oh!
别动，别动，跑了，跑了。哼，你们还有别的通道吧？两边都有通道。好，你去那边，我去这边。走了，赶紧撤！快点，快点，快！不要放到每一个角落，把人都带到大厅去。快点！ 站住！别动！带导往那边去，大厅。快点！走！大厅集合，大厅集合！走！快点！快点！快点！去大厅集合，快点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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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快点，快点，趴着！走，快点，走，走，走，跟上我们去，走，走，走，快，快点，趴着，快，走。确定谁是教主了吗？教主，教主，我知道你就藏在这里面，你站出来啊！有种你站出来啊！好，你就继续躲着。为了苟且偷生，你就继续躲着。但是我并不着急把你给揪出来，因为你根本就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所有的人都听着，你们可以为之付出生命的教主，现在跟你们一样，像狗一样蹲在地上，不敢站出来。教主，你的尊严呢？胆量呢？怎么现在在这个时候一钱都不值了？好啊。不是我，不是我。你就继续躲着，但是你记着，我乔章君破坏了你摧毁186次专列的计划，但是等待你的，是我们一次又一次的审问，直到你承认自己的身份为止。
站住！把手举起来！把手举起来！把他的帽子给摘下来，让我们看看他的真面目。就是教主，不，他不是教主，他是海伦。我终于等到你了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在一起，再也不分开了。你干什么？别动！别动！阿根，不是要找教主吗？我就是教主，快点扑灭了，快点！别费劲了，扑灭！导火索在肚子里面，谁也弄不灭的。1000公斤炸药，谁都活不了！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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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曹长军，我能跟你死在一起，感到很高兴，我很高兴。说，炸药放在哪儿了？说，你认为教主能告诉你吗？是这样，太可笑了！我能告诉你，我被关在控制室里，里面全都是炸药。我不会告诉你的。可我不怕。想到你，我就不怕。控制室。曹长军，炸弹在控制室里，快点去控制室，所有人撤离，撤离。等我。快走！你听着，想死没那么容易。像你这样的人，一定得接受人民的审判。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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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好，把他给我押回来。张处长，杨文忠同志，乔长军的捷报传过来了，教主抓到了吗？被我们活捉了。哦，那我们的人员有伤亡吗？没有伤亡，教主企图炸毁地下世界，
被他们及时制止了。韩冰和那几个被感染的战士情况怎么样？不乐观。哎，对了，约瑟夫交代抑制病毒药物的问题了吗？交代了。通过我对他的审讯，他们并没有研制出抑制病毒的药物。目前看来，乔昌军的血液当中确实有一种抗体能够抑制病毒，现在只有用他的血液才能挽救韩冰和那几个战士。我们刚取回他的血液样本，能够抑制病毒蔓延只有靠他的血液了。崔技术员，这么晚了，你在忙什么？李亚峰同志，您有事儿吗？你在我房间里拿了什么？兄弟，陈同志，谁给你通知？在我发现我们内部有人利用监听设备盗取情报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怀疑你。不过那个时候教主没有被抓住，我们以防万一打草惊蛇才没有动你。你早就怀疑我？对，我们进剿黑林山庄就是利用你发出去的假情报才稳住了教主的手下。那次你们的教主损失不小吧？你利用我是反间计？真是没想到教主安插的内奸居然是你这么低级别的小人物。是啊，如果我的级别再高一点的话，会做更多更大的事。少废话，把你手上的东西交出来，这是我们同志的鲜血，我不允许你玷污。这拳是替长春打的。组长，组长，乔长军同志回来了。组长，乔昌军同志辛苦了。辛苦了，乔昌军同志。张处长，哎，盖振海同志呢？哦，在医院呢。他的妻子被教主注射了一种药物，在医院里边检查了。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小组里的内奸找到了，是崔红斌。崔红斌？对，他想偷走你交给林亚夫的血液样本，被我们发现活捉了。经过医学专家的分析，你的血液里边啊有一种天然的抗体，可以抑制病毒的生长。那通过我的血能够研制出抗病毒的药物吗？按现在的条件是可行的，不过我们那几个危重病人就等不及了。那这样，抽我的血给他们治疗。终于又回到了我的身边，这是真的吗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对，不是在做梦。你让我找得好苦。你还是那么的漂亮，我发誓今后永远不会再让你离开我了。
我会永远陪伴着你，永远。长君，我知道你为祖国的安全要去消灭以教主为首的敌特组织，我也知道你和整个安保小组为此付出了多少努力，但是身为妻子的我不愿看到你有危险，也不愿看到其他同志们有危险，所以我不得已潜伏到教主的身边，为你，为安保小组，为整个祖国贡献自己的一点力量。现在以教主为首的敌特组织被消灭了，我也能一直在你的身边了，我还要陪你去祖国的大江南北去看看，陪你去消灭一切对祖国的危险。长君，我爱你。北京舰，再见，一路顺风。北京舰，北京舰，一路顺风。北京舰，北京舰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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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火车开走了。将来我们的国家成了工业大国，我们也是有功劳的。后世子孙或许不记得我们，但是他们一定会知道，有一群人为了祖国的富强，为了国家的安危，付出了多少热血与生命。本是不期而然，爱却任其发展，生命可留余地让我去期盼，满目萧索的心
夜色会复燃，我贪恋这一丝波澜。我们都求一场圆满，上天只给了你我一个片段，短暂的交汇，驱散一生的黑暗不褪色，像最亮的光，让遗憾都黯淡。本是不期而然，爱却任其发展，生命可留余地，让我去羁绊。满目萧索的心，夜色归复燃，我贪恋这一丝波澜。我们都求一场圆满，上天只给了你我一个片段，短暂的交汇，驱散一生的黑暗不褪色，像最亮的光，让遗憾都